我也来给我的爸爸送奥特曼武器了，爸爸，奥特曼武器送给你，赶快合成超级武器打败贝利亚，保护我们的光之国。好的儿子，谢谢你儿子。贝利亚你快看啊，我也收集到四个光明奥特曼武器了，马上就可以合成超级武器了，你就等着被我打败吧。切，赛兔子你可看清楚了，我已经收集四个高级黑暗武器了，就差再收集一块合成能量石就可以合成超级黑暗武器了，而你才收集到四个普通的光明武器，你还差两个光明武器和一块合成能量石，不知道你给我嘚瑟什么，说不定下一个人就是来送给我贝利亚合成能量石的，你就等着挨我的打吧。小托雷基亚，你是来给贝叔叔送合成能量石的吧，赶快把它送给我吧，这样我就可以合成超级黑暗武器打败赛罗，占领光之国了。小托雷基亚，你千万不要送给贝利亚呀，不然咱们的光之国就完了。哎呀，你们这样我好纠结啊，我爸爸说贝叔叔很厉害的，而我又相信光，我觉得赛罗叔叔也好厉害，我也不知道该送给谁了。不如这样吧，两位叔叔，我把你们的照片发给小朋友们，他们支持谁的多我就送给谁，怎么样？好啊好啊，反正现在的小朋友们很多都不喜欢赛罗了，也都不相信光了，比就比，谁怕谁啊，赛罗你敢不敢来？确实现在有很多小朋友们都不相信光了，也都不喜欢我了，但是我赛罗还是想尝试一把，来就来吧，那你先来吧。请收听我号令邪念神秘混沌境，替你拿下尔能高，你黄瓜皮肤的乱力，你看亡命者杀，犯上作乱者杀，不忠不孝者杀，不仁不义者杀。我叔叔，我们相信光，也都很喜欢你，所以我们的奥特曼光明武器送给你。哇，太好了，既然大家都支持送给赛罗叔叔，那我的合成能量石也送给赛罗叔叔。不要啊，赛罗叔叔合成能量石送给你。天啊，没想到还有这么多小朋友喜欢赛罗哥哥，支持赛罗哥哥的，赛罗哥哥太谢谢小朋友们了，我现在就合成超级武器打败贝利亚，守护好我们的光之国。赛罗哥哥加油，耶、我们也来给最帅奥特曼哥哥投票了，我这一票要投给最帅的赛罗哥哥，我认为贝利亚的形态更帅一些，我要投给贝利亚。卡蜜拉还是你有眼光，谢谢你卡蜜拉。现在赛罗哥哥已经有五票了，而贝利亚只有四票，肯定赛罗哥哥是最帅奥特曼。那可不一定，格力乔你别高兴得太早，托雷基亚还没有投票呢。好啊，那我们现在就看看托雷基亚会投给谁吧。托雷基亚，你一定是来投给我的吧，我知道你一直都很崇拜我，赶快把票投给我吧。托雷基亚，你应该投给我，我可以教你很多奥特技能。哎呀，我也不知道该投给谁了，这个我得好好想一下。贝利亚，你要是不服气，咱们就到 PK 模式里比一比怎么样？好呀，比一比就比一比，谁怕谁啊，你肯定没我帅，我帅我先来。你先来就你先来，现在开始吧。请收听我号令邪念神秘混沌境，替你拿下尔能高，你黄瓜皮肤的乱力，你看亡命者杀，犯上作乱者杀，不忠不孝者杀，不仁不义者杀。哇哦，贝利亚好帅哦，赛罗哥哥也好帅哦。你先，我要投给贝利亚。卡蜜拉还是你有眼光，谢谢你卡蜜拉。现在赛罗哥哥已经有五票了，而贝利亚只有四票，肯定赛罗哥哥是最帅奥特曼。那可不一定，格力乔你别高兴得太早，托雷基亚还没有投票呢。好啊，那我们现在就看看托雷基亚会投给谁吧。托雷基亚，你一定是来投给我的吧，我知道你一直都很崇拜我，赶快把票投给我吧。托雷基亚，你应该投给我，我可以教你很多奥特技能。哎呀，我也不知道该投给谁了，这个我得好好想一下。贝利亚，你要是不服气，咱们就到 PK 模式里比一比怎么样？好呀，比一比就比一比，谁怕谁啊，你肯定没我帅，我帅我先来。你先来就你先来，现在开始吧。请收听我号令邪念神秘混沌境，替你拿下尔能高，你黄瓜皮肤的乱力，你看亡命者杀，犯上作乱者杀，不忠不孝者杀，不仁不义者杀。抓走了。不是吧儿子，你确定是小迪迦被抓走了是吗？是的爸爸，我确定，现在迪迦叔叔找不到小迪迦可伤心了，你赶快去看看吧。我的天哪，现在的人贩子真是越来越猖狂了，竟然敢偷到光之国来了。儿子，你自己在家好好待着，可不要再出去乱跑了，爸爸这就去迪迦叔叔那里看看到底什么情况。好的爸爸。小迪迦，你千万不要出什么事啊。儿子，你到底去了哪里啊，爸爸找不到你，我好难过呀，都怪爸爸没有照顾好你。儿子，爸爸好想你。迪迦兄弟，到底怎么回事？刚刚家里煮饭没盐了，我就让小迪迦一个人出来买包盐，
然后他就一直没回来，我现在到处找找不到他了。他会不会是贪玩跑去跟其他小朋友玩去了？说不定以后就回来了呢。没有的，赛罗兄弟，他的同学家我都找过了，都说没有见过小迪家。赛罗兄弟，找不到小迪家，我现在真的好难过呀，都怪我让他一个人出来，我真的不配做一个父亲。迪家兄弟怎么能这样说呢？有哪个父母希望自己的孩子出事啊？要怪就怪现在的坏人太多了。迪家兄弟，你也不要太难过了，我来想办法帮你找小迪家。赛罗兄弟真是给你添麻烦了，谢谢你赛罗兄弟。这说的哪里的话啊，迪家兄弟，谁让咱们是好兄弟呢？你的孩子就是我的孩子，也是我应该做的，现在最关键的是找到孩子最要紧。我想到办法了，迪家兄弟，我现在用回忆之镜就能找到小迪家在哪里走丢了。太好了赛罗兄弟，你赶快打开咱们看看吧。小朋友，把你手里的钱拿给我买好吃的好不好？不好，这是我爸爸让我拿去买盐的，不能给你。不给是吧？那就跟我走一趟吧。救命啊，大坏蛋，你快放我下来。小样的，敢跟我作对，真是不知道我贝利亚的厉害啊。救命啊，我的天哪，竟然是可恶的贝利亚。迪迦兄弟，你先回家等着吧，我这就去把小迪迦救回来。好的赛罗兄弟，你一定要注意安全啊。放心吧迪迦兄弟，贝利亚根本不是我的对手。好你个大坏蛋贝利亚，竟然做起了人贩子，看我今天怎么收拾你。不行，我打不过赛罗呀，我得赶紧跑。贝利亚想跑是吧？别被我抓到你，我不会放过你的。小迪迦没事了，大坏蛋贝利亚已经被我吓跑了。你有没有哪里受伤啊？吓坏了吧孩子。赛罗叔叔，我没有受伤，我以为我这辈子都要见不到爸爸妈妈了，没想到你能这么快来救我，太谢谢你了赛罗叔叔。不客气的小迪迦，没事就好。现在的人贩子特别多，咱们防不胜防，以后出门再遇到陌生人就不要和他们说话，知道了吗小迪迦？好的赛罗叔叔，我记住了。赛罗在这里也提醒屏幕前的小可爱们，当你一个人出门的时候遇到陌生人跟你说话，你千万不要靠近他，也不要接受陌生人给你的任何零食，离他越远越好。今天是小迪迦幸运被找到了，如果你们被人贩子真的抓去了，就真的回不来了。孩子们，你们千万要记住啊。太棒了。儿子，妈妈有事出去一趟，你自己在家乖乖待着，哪都不要去哈。现在光之国有怪兽，出去很危险的。好的妈妈。小赛罗快看呀，我妈妈刚给我买的风筝好看吧？哇，小迪家这风筝好好看啊，我好喜欢啊，我也想玩。走，我这就带你出去玩。小朋友们快到怪兽哥哥这里来。不要啊，臭怪兽，我劝你赶快离开这里，不然等赛罗叔叔回来你就死定了。是啊，臭怪兽我爸爸可厉害了，你再不走一会他回来没你好果子吃。哎呀，两个小毛孩竟然敢吓唬我，你们人类都不是我的对手，谁来我都不怕，我这就把你们吃掉。救命啊！好你个臭怪兽，竟然敢欺负小朋友们，看我今天不打断你的狗腿子。就凭你还想打败我，看来你真不知道我怪兽的厉害，看招吧。我要擦掉你的颜色。不要啊，我的颜色如果被擦掉我就会失去能量，就没有人来保护地球了。哼，我才不想要你来保护，我就要擦，我擦啊，我的颜色消失了一半了。我也要来擦掉奥特曼身上的颜色。等等，你们为什么都要擦掉我身上的颜色呀？因为我们都不再相信光，也不相信正义了。可是你们橡皮界不是一直都是帮助大家消除黑暗的吗？这到底怎么回事？发生了什么事情啊？既然你那么想知道，我就用回忆之镜给你看看到底怎么回事吧。橡皮泥，你不是可厉害了吗？你现在帮我把香蕉皮擦掉。不要啊主人，我们不会擦香蕉皮啊，我们只能帮你们消除作业本上不想要的黑暗字迹。是啊，两位小主，你们不要为难我们啊。擦个香蕉皮都不会，我们要你们有什么用？还是到垃圾桶里去吧。不要啊，你也给我进去吧。事情就是这样子的，你们人类从来不爱惜我们，我们不想再和你们做朋友了，我们要加入黑暗。是啊，我们不要再相信什么善良的人类了，总是欺负我们，小鬼别跟他废话了，快擦掉他的颜色。好的，我这就擦掉奥特曼身上的颜色。不要啊，可爱的橡皮泥，快住手，我们知道错了，请你们原谅我们吧。啊，我身上的颜色已经全部消失了，这可怎么办啊？橡皮泥，快帮我爸爸把能量恢复吧，我们真的知道错了，以后再也不会那样对你们了。是啊橡皮泥，我们真知道错了，快恢复赛罗叔叔的能量吧。小赛罗小迪迦，你们说的可是真的，只要你们敢保证不再欺负我们，我们还愿意和你们做好朋友。我们说的都是真的，橡皮泥你快恢复我爸爸吧。好。
好，那我们就相信你们一次，我这就恢复赛罗奥特曼的光。啊，糟糕，我们橡皮泥只能消除黑暗，恢复不了光明。这可怎么办啊？现在我来宣布，新一届的奥特之王选拔赛开始了。支持贝利亚的，请给贝利亚奥特曼卡片；支持赛文前辈的，请给赛文前辈卡片。看他俩谁最后得到的票最多，谁就是光之国新的奥特之王。比赛开始。我这一票要投给胸怀天下、心中有大爱的赛文前辈，赛文前辈卡片送给你。谢谢你，迪迦。我这一票要支持我们实力相当爆棚的贝老大，贝老大卡片送给你。谢谢你，杰德。我这一票要支持赛文前辈，赛文前辈就是我们的光，赛文前辈卡片送给你。谢谢你，善良的格力乔。我这一票要投给又帅又多金的贝利亚，贝利亚卡片送给你。谢谢你，漂亮的卡蜜拉。我们的这一票要投给霸道十足的贝老大。等等，兄弟们，不是霸道十足，是霸气十足啊！我平时都怎么教你们的，这么快就忘记了？是的，老大，我们错了，是霸气十足的贝老大，贝老大卡片送给你。谢谢兄弟们。赛文，你快看，我已经有四票了，而你才只有两票，我马上就可以成为光之国的新一代奥特之王了。贝利亚，你未必高兴得太早了吧，还没到最后还不知道谁输谁赢呢，我相信肯定还会有人来支持我的，你就等着看吧。我这一票要投给勇敢有实力的赛文前辈。等等，托雷基亚，你怎么投给了赛文这个老家伙啊？你不是一直都支持我的吗？这到底怎么回事啊？贝利亚，没想到你这么快就忘了昨天刚发生过的事情。那好吧，我今天就让大家看看你贝利亚是一个什么样的人。贝老大，快帮帮我啊！这么多怪兽，我一个人打不过他们。托雷基亚，你自己慢慢打吧，这些怪兽看起来好可怕啊，我先走一步了。托雷基亚，别害怕，我来帮你打怪兽。太好了，谢谢赛文前辈。事情就是这样子的，是赛文前辈不计前嫌救了我，而贝利亚作为我的老大，把我一个人丢下自己跑了。我的天哪，没想到你贝利亚竟然是这种人，亏我们都把你当老大，你对得起兄弟们吗？太过分了，托雷兄弟，我现在知道你的心情了，我也要和你一样支持赛文前辈。赛文前辈卡片送给你。赛文前辈，我们的卡片也送给你，还是我们想要的老大。走过路过的兄弟姐妹们，能给点吃的吗？我已经好几天没吃饭了，我的肚子好饿啊。我的妈呀，哪来的臭乞丐，脏死了，快走开，哥别把本小姐的衣服弄脏了，你可赔不起。是啊，臭乞丐，快走开吧。格力乔卡蜜拉，我是贝利亚啊。天哪，原来是大坏蛋贝利亚啊，没想到你竟然落魄成乞丐了，那真是太好了，你哥应该走开了。是啊，大坏蛋贝利亚，你怎么还没离开光之国呢？不会还在等着成立你那什么狗屁的黑暗王国吧？格力乔卡蜜拉，你们怎么能这样说话呢？没看我现在都成了这样了，你们干嘛还要欺负我啊？再说了，你们两个在我心目中可是最善良的啊，你们为什么要这样对我啊？为什么？贝利亚，你为什么不问问你自己啊？难道你这么快忘了你自己当初干的那些好事了吗？是啊，贝利亚，想想我都来气，你当初抓我儿子，把赛罗哥哥关进小黑屋，我还没找你算账呢，没想到今天在这遇到你了，那不如今天让我好好教训教训你怎么做人吧。不要啊，卡蜜拉，我知道我以前做了很多伤害赛罗和光之国兄弟姐妹的事情，我如果现在求你们原谅我，那肯定是不可能的。可是我贝利亚自从被赛罗打败了以后，我也想通了很多事情，都怪我自己当初太狂妄自大了，总是要和赛罗争个输赢，还教坏了很多小朋友。我知道我在大家心目中已经不是一个好人了，但我现在愿意去弥补，让我当牛做马都可以，只要你们肯放了我。哼，好啊，贝利亚，想让我们放了你也可以，但你要保证以后不再欺负赛罗和小朋友们，如果被我发现了，我绝对不会再心慈手软的。是啊，贝利亚，你要是再敢多做一件坏事，我们绝对饶不了你。好啊好啊，两位善良姐姐，谢谢你们愿意放了我。呸，谁是你姐姐，别乱攀关系，走，乔妹妹，咱们走。怎么办，现在连这么善良的乔妹妹和漂亮的卡蜜拉都讨厌我了，我是不是应该离开光之国才对？贝利亚，你快看啊，我也有三个奥特曼武器了。切，臭兔子，你才有三个，有什么好炫耀的，我都已经有四个了，等我收集完所有的武器，你就等着被我打败吧，赛渣渣。咱们谁打败谁还不一定呢，老黑贝，咱们等着瞧。等着瞧就等着瞧，我怕你啊。哼，赛罗，奥特曼武器送给你。
希望你早点收集完武器，打败黑暗的贝利亚，保护好咱们的光之国。谢谢你迪迦兄弟，我一定会打败贝利亚，保护好咱们的光之国的。赛罗，我的奥特曼武器也送给你，赶快打败贝利亚，保护好光之国。等等等等，托雷基亚，你是不是搞错了？我才是你的老大啊，你怎么送给了赛渣渣不送给我呀？贝老黑，你还好意思问，说你是我的老大，我出门都显丢人。你怎么可以这样说呢？你不是一直以来都挺崇拜我的吗？怎么这么快叛变了？难道你被赛罗收买了？你可不要污蔑正义的赛罗，没想到你这么快忘记了昨天发生的事情。那好吧，我现在就把你的丑事公布于众，让大家来做评价吧。贝老大，快救救我，我被这几只大怪兽给包围了。这几只怪兽看起来太可怕了，我不敢打，你留着慢慢打吧。托雷基亚，你怎么哭了？我的天哪，怎么那么多怪兽？赛罗，快来救救我，我打不过他们呀。好的，托雷基亚，你别害怕，我这就来救你。臭怪兽们，让哥哥来教训教训你们，受死吧。好了，托雷基亚兄弟，怪兽已经被我打跑了，你现在已经安全了。谢谢你赛罗。事情就是这样的，贝老黑，你胆小怕事，除了只会带我们做坏事欺负赛罗，跟着你没一点好处。而赛罗真的很正义，不管以前我做了多少毁坏光之国的事情，在我遇到危险的时候二话不说就帮助了我，所以我现在也相信光，相信赛罗，我已经加入了赛罗警备队。贝老黑，你还有什么好说的？我劝你好自为之吧。没想到你贝老黑竟然是这样的人，我们也不再加入你那什么狗屁黑暗王国了，我们也要加入赛罗警备队。赛罗，我们的奥特曼武器送给你，请你原谅我们的过去，收留我们吧。是啊，正义的赛罗收留我们吧。这个好啊，只要你们愿意相信光，以后不再做坏事，我就答应你们了，热烈欢迎你们的加入。好啊，你们这群白眼狼，我会让我那8000个小弟来消灭你们的，你们最好不要再让我看到你们，赶紧滚。就你现在这处境，你还想消灭谁啊？赛罗，赶快合成超级武器，打败贝利亚，统领好光之国。贝老黑，我劝你现在就认输还来得及。你想得美，我贝老黑服谁就不服你赛罗，我才不怕你呢，别废话，来战吧。那好啊，那我可就不客气。吃的吧，我已经3天没吃饭了，我的肚子好饿呀。可怜人，我的三明治给你吃，你要好好加油努力活下去哦。谢谢你小朋友，我一定会的。可怜人，你慢点吃，我这里还有一个汉堡也给你吃，你要赶快恢复能量，好好的活下去哦。谢谢你小朋友，我一定会好好的活下去的。小朋友，把你的果汁给我喝点好不好？我现在好渴啊。不好，我才不要给你喝，臭乞丐，你等着渴死吧。你这小朋友。可怜人，我的奶茶给你喝，还有这块能量石给你补充能量。哇，谢谢你小朋友，真是太好了。小赛罗，你干嘛这么好心啊？他就是一个臭要饭的，看到就讨厌死了，你还把自己仅有的奶茶给他喝，你真傻啊。小小贝，别一口一个臭乞丐的叫着，你这样太不懂礼貌了。你看人家都已经够可怜的了，肯定是遇到了什么困难才会这样的，你可以不帮助人家，但别再伤害他了。哼，我就要说臭乞丐臭乞丐，你能把我怎么样？他就是臭乞丐。好了好了，两位小朋友不要吵了，为了我吵架不值得，天马上都快黑了，你们也都赶快回去吧。好的，可怜人。救命啊！小朋友，你叫谁也没有用，快到怪兽哥哥这里来。小朋友，刚刚是你喊的救命吗？是的，大哥哥，这里有一只大怪兽，他要抓走我，我打不过他呀，你快来帮帮我啊。好的，小朋友，我这就来帮你，大怪兽看我今天怎么收拾你。这家伙看起来不好惹，不行，我得赶紧跑。小朋友不要害怕了，大怪兽已经被我吓跑了。谢谢你大哥哥，你的声音怎么那么像那天的那个臭乞丐啊？实话告诉你吧小朋友，我就是那天的那个臭乞丐。那天我说话伤害了你，没想到你还愿意帮助我，真是太谢谢你了大哥哥，现在我知道错了，我为我那天的行为跟你说声对不起，对不起大哥哥，请你原谅我好不好？好的小朋友，没关系的，我不会放心上的，以后有什么困难记得及时来找我。今天我又来给赛罗和贝利亚送能量石了，我要把能量石送给又帅又多金的贝利亚奥特曼。贝利亚，能量石送给你。我也来给我心目中的大英雄送能量石了。卡蜜拉，你心目中的大英雄一定是赛罗哥哥吧，快把能量石送给我吧。 No 赛罗你想多了，我要把能量石也送给又帅又多金的贝利亚奥特曼。贝利亚，能量石送给你。
卡米拉，这是为什么呀？你和迪迦怎么都送给了贝利亚呀？我不是才是你们心中的大英雄吗？这到底怎么回事啊？赛罗已经没人喜欢你了，贝利亚才是我们心目中真正的大英雄，所以我要送给贝利亚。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！赛兔子看到了吧？现在真的没人喜欢你了，我劝你还是赶快投降吧，我还差收集最后一颗能量石了，你马上就要输了。乔妹妹，你是不是来给贝利亚送最后一颗能量石的？你是不是也不喜欢赛罗哥哥了？是不是也想说贝利亚才是你心目中的大英雄啊？不是的，赛罗哥哥，你永远都是我心目中的大英雄，这不是谁都能改变的。那他们怎么都不喜欢我了呀？是我哪里做的不好吗？赛罗哥哥，你别着急，让我用回忆之镜看看到底怎么回事。卡蜜拉、迪迦，只要你们明天把能量石送给我，我就把我最喜欢吃的烤鸭跟烧鸡送给你们，怎么样？不可以。为什么不可以呀？卡蜜拉，你不是最喜欢吃烤鸭吗？还有迪迦，你不是也最喜欢吃烧鸡吗？贝利亚，你竟然贿赂我们，我们可是很正义的，才不稀罕吃你的什么鬼烤鸭跟烧鸡呢。我要吃也吃帝王蟹。是啊，贝利亚，我才不稀罕吃什么烧鸡呢，我要吃就吃海参。好啊，只要你们答应我明天一定要把能量石送给我，我现在就带你们去吃，怎么样？好啊好啊，那你先去，我们一会到。那好，咱们一会见。哼，迪迦哥哥，你怎么可以为了吃的答应贝利亚呢？要是赛罗哥哥知道了该多伤心啊。要去一会你自己去，我才不去呢，我要把能量石送给我最喜欢的赛罗哥哥。卡蜜拉，你先别着急生气嘛，迪迦哥哥已经有一个两全其美的办法了，我们不仅能吃到贝利亚的海鲜大餐，还可以帮助赛罗哥哥。什么办法？迪迦哥哥快说来听听。既然贝利亚不按游戏规则来，那我们也不能对他心软，明天就送他两块假的能量石怎么样？哇，好啊好啊，迪迦哥哥，这个办法可以哦。那就这么说定了，咱们现在就去吃贝利亚的海鲜大餐去。天哪，没想到贝利亚你竟然能干出这样的事情来。我就说大家怎么都不喜欢我了，好你个贝利亚，看我今天怎么收拾你。打他！好啊，迪迦卡蜜拉竟敢忽悠我，我也不会放过他们的，要打是吧？我来给贝大爷一把奥特武器了。我也给贝利亚一把武器。哈哈，我有两把奥特武器了。赛兔子，你真可怜，你一把也没有。奥王，你肯定是来给我贝利亚送武器的吧？贝利亚，你错了，我的奥特武器要给勇敢、正义、有实力、平时爱帮助小朋友的赛罗奥特曼。谢谢奥特之王。我来给贝老大奥特武器了，祝贝老大早点打败赛罗。谢谢我的好兄弟赛兔子，我现在有三把奥特武器了，你才有一把，大家都不喜欢你了，不会再有人给你奥特武器了。卡蜜拉，你居然也来了，你也是来支持我贝利亚的吧？贝利亚，不好意思，我更喜欢赛罗哥哥，我的奥特武器要给赛罗哥哥。卡蜜拉，你可是我们黑暗女战士，怎能喜欢赛兔子呢？贝利亚，我喜欢谁你管得着吗？人家赛罗哥哥有帅又能打，而你长得黑不溜秋的，我才不喜欢你。谢谢卡蜜拉妹妹。赛兔子，你不要高兴得太早，我的武器还是比你多，下一个人肯定也会支持我的。赛罗，我这两把奥特武器都给你。杰德，你是我贝利亚的儿子，你凭什么给赛兔子奥特武器而一个都不给我呢？贝老爹，难道你忘了昨天发生的事了吗？贝老爹，这两个怪兽要抢我的武器，我一个人打不过他们，你能帮我一起打跑他们吗？天哪，杰德，你也太弱了吧，区区几只怪兽都打不过，你不配做我贝利亚的儿子，我才没有闲工夫帮你打呢，我还要找托雷基亚去玩游戏呢，你自己慢慢打吧，祝你好运。杰德，我来帮你打怪兽，咱们一起守护这些奥特武器。赛罗勇敢有爱心，我特别感谢他昨天帮助了我，所以我的奥特武器要给赛罗。哎呀，草率了，早知道我就帮杰德打怪兽了，这可真是便宜赛罗了。赛罗叔叔，我们也给你送奥特武器了，谢谢你对我们的照顾，你就是我们的光，我们永远都爱你。真可恶，怎么连这些小屁孩都支持赛兔子，哼，气死我了，谁要是再敢给赛罗奥特武器，晚上我就带我的怪兽军团去他家收拾他。绿乔，你相信光吗？我相信心中有爱就有光。给你一个赛罗勋章能量卡，我要把这个勋章能量卡给赛罗哥哥。赛罗哥哥加油，打败贝利亚，守护我们的光之国。谢谢乔妹妹给我勋章能量卡，我的能量很快满了，就可以打败贝利亚。奥特之王，你相信光吗？我最讨厌光了，我喜欢黑暗，我才不相信这世界上会有光，相信光是愚蠢的选择。奥特之王，给你一个贝利亚勋章能量卡。贝利亚，这个勋章能量卡给你补充能量，
你一定要战胜赛罗，不要让我失望啊。大王，谢谢你给我补充能量，等我恢复所有能量了，一定不会辜负你的期望，我一定会打败赛罗，咱们一起占领光之国，做新生代老大。太好了，贝利亚，我相信你一定可以的，我等你好消息。托雷基亚，你相信光吗？我才不相信光，我喜欢黑暗和邪恶，我喜欢自由自在，相信光就是错误的选择。托雷基亚，给你一个贝利亚勋章能量卡。贝利亚，这个能量卡送给你，加油，占领光之国就靠你了。谢谢托雷基亚兄弟，我一定会打败赛罗和所有奥特曼，消灭地球，咱们一起统领天下。赛兔子，看看吧，还是不相信光的人多，相信光就是愚蠢的选择。我的能量很快就满了，我很快就能打败你，占领光之国了。贝利亚，你别太得意，我相信正义始终会战胜邪恶，一定会有人相信光，一定会有人给我补充能量的，我一定不会让你得逞的。黑暗令家，你相信光吗？我当然相信光了。黑暗令家，你就是黑暗与邪恶的代表，你怎么能相信光呢？咱们要一起消灭地球，你不能相信光。贝利亚，你错了，其实我内心深处一直都是相信光的，我一直相信有光明就有正义，有正义就会战胜邪恶。黑暗令家，你是好样的，给你一个赛罗勋章能量卡。赛罗，加油啊，给你勋章能量卡补充能量。你能量满了，要打败贝利亚，守护好光之国，也帮我驱散黑暗能量，恢复光明。黑暗令家，你放心，我一定不负众望，等我恢复能量就给你光之能量，咱们联手打败贝利亚，一起战胜邪恶，一起保护我们的家园。太好了，赛罗，我等你的好消息。贝利亚，现在我们一样了，看谁的能量先充满。赛兔子，你别高兴太早，肯定是我。维克特利，你相信光吗？维克特利，你不要相信光，我带你一起占领光之国，你的所有梦想我都能帮你实现，我们一起占领地球，一起实现我们的愿望。贝利亚，我才不会相信你，我相信赛罗前辈，相信光。贝利亚，你就等着被消灭吧。维克特利，给你赛罗勋章能量卡。维克特利，你是好样的，这样一来我的能量就满了，我很快就能解除封印，战胜贝利亚。赛罗，你不要得意太早，我不会让你得逞的，我一定要打败你，占领光之国，黑暗魔法变。贝利亚，你也太狡猾了吧，这么不守信用，不讲武德。哼，我贝利亚就是不讲武德，你能把我怎么样？维克特利，把勋章能量卡拿来吧。你哈哈，我的能量终于全恢复了，我要去破坏光之国，占领地球，让所有的光都消失，我可以为所欲为了。赛兔子，你和你的奥特曼兄弟就等着被我消灭吧。糟了，这可怎么办啊，我的能量还没恢复，现在还动不了。你快想想办法呀，一定要阻止贝利亚，不能让贝利亚的阴谋得逞。爸爸爸爸，大事不好了。什么事情儿子，你怎么慌里慌张的？光之国来了一位神秘人物，专挑小朋友欺负。什么神秘人物？还有这种事？是啊，到处抢小朋友们的零食吃，要不是我反应快，今天还差点抢走了我的汉堡呢。好的儿子，你不要怕，爸爸这就去看看那个神秘人物的庐山真面目，竟然敢在我赛罗的地盘上撒野，看我不打断他的狗腿子。儿子你乖乖在家待着，哪都不要去，如果有陌生人来敲门千万不要开，知道了吗儿子？好的爸爸，儿子知道了，你千万要小心啊。好的儿子。刚买的草莓果汁真好喝。小迪迦，你怎么哭了？是谁欺负你了吗？赛罗叔叔，刚刚好像是神秘人，他抢走了我的草莓果汁。好啊，我倒要看看这个神秘人到底是谁。小迪迦，你赶快回家去，赛罗叔叔这就去找出来那个神秘人，把他大卸八块。好的，赛罗叔叔注意安全。这个应该就是那个叫小赛罗的家吧，今天让他给我汉堡吃，他竟然跑掉了，我现在就来抓走他。屏幕前的小可爱们，我劝你们千万不要通知赛罗，不然我连你一起抓走。天哪，是谁敲这么用力的门？不会是神秘人吧，太可怕了，我才不要去开门。好啊，不给我开门是吧，那我就变成赛罗的样子。这下你得乖乖给我开门了吧。儿子开门呀，我是爸爸。哇，是爸爸的声音，爸爸终于回来了。儿子，我才是爸爸，你是谁？干嘛冒充我的样子来我家里面做什么？儿子别听他的，他是假的，我才是爸爸。我的天哪，你们到底谁才是我的爸爸呀？搞得我都蒙圈了。儿子别怕，爸爸这就揭开他的真面目，让你看看谁才是真的爸爸。赛罗超级形态，给我变。糟糕，被发现了。天哪，原来不是什么神秘人，竟然是大坏蛋贝利亚呀。是啊儿子，我就说嘛，这世上哪来的神秘人。好啊你，
我就猜到会是你贝利亚，竟敢冒充什么神秘人吓唬小朋友们，抢小朋友们的零食吃就算了，还敢冒充我跑到我的家里来，看我今天怎么收拾你。那我得赶紧跑，我打不过赛罗呀。这下没事了，以后贝利亚要是再敢欺负你和小朋友们，爸爸饶不了他。好的，爸爸，爸爸你真棒。